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台语黑白讲》第44集。我是小张。一开始，小张要先来甲各位请教一个问题：你台语讲会练转无？也好，你讲的。那安尼，小张就要来甲你请教。请问，这字练转的转安怎写？你敢会晓？过来，款衫裤的款安怎写？你敢会晓？这字管伫下骹这三个词内底，分别安怎读法？你敢会晓？针对这个问题，小张今日就要来甲讲清楚、说分明。一开始，小张要先来讲声母互换的代志。经过 Brian 先生的提醒，小张决定要甲刀、甲托、甲上尾这排的声母甲写做伙，因为互相之间拢会使替换。写做伙了后，就变安尼。另外，咱今日要过来讨论另外一组的声母，同款会使互换，是哪一组？咱甲看落就知。咱这集爱对这字开始讨论起。这个字伫韵册内底的记录爱读作酸，意思醋也。伫说文解字内底有注明关东味醋或酸，文音读作酸，转韵了后白话音就爱读作酸。无毋对，咱今日要来讨论的，就是弯甲互相转韵的字。寒酸的酸就是文音，当酸的酸、臭酸的酸就是白话音。咱即马来讨论这个字，伫说文解字内底写素也、将足、将句，读作酸。伫韵册内底的记录，文音就爱读作酸，会使读作第二调，嘛会使读作第三调。心机妙算的算就是文音，转韵了后就爱读作算。算术、算小的算就是白话音。这个字确实会使读作小，伫咱顶一集内底有讨论甲真清楚。汉典无可能配合小张挑工甲这个字的音甲记录点毋对伊。下门有500几万人，嘛无可能配合小张挑工甲这个字的音甲读了毋对伊。咱做人吼，毋通怀高高，爱讲道理，爱有淡薄仔基本的风度，若无真正会叫人看袂起。歹听话，小张袂愿讲，点到为止。刷落来，咱来讨论这个字。伫韵册内底的记录，同款读作酸，酸就是文音，转韵了后白话音就爱读作酸。即马咱来举例说明。昨拍球拍几工，今日骹腿酸软无力，这字酸就是这个用法。咱即马来讨论这集上复杂的一个字。这个字伫韵册内底的记录爱读作管，意思念也。伫说文解字内底的解说收也，文音读作管，会使读作第二调，嘛会使读作第三调。转韵了后就爱读作讲，第二调的讲变调了后就爱变第一调，也就是西的声调，所以变调了后就爱读作讲。讲字就是用这字讲。咱即马来讨论另外一字的白话音。经过歌甲科的声母互换了后，咱就会使得到另外一个白话音，读作款。咱即马来举例，小张，你去甲衫裤款款的，就是用这字款。根据说文解字的解说，甲衫裤款款的，就是甲衫裤收收的，共意思。伫古装片内底，咱常常看到有人用一条布巾仔，甲一寡衫裤甲细软，甲卷起来，头尾甲拔起来，排伫肩胛头，这就是古早人的包袱啊。即马过来举一个例，小张，你甲物件款款的，明仔载免来上班啊。这句话若是用普通话来讲，就爱讲，小张，你卷铺盖走人吧，明天不用来上班了。不管是咱台湾闽南语也好，普通话也罢，拢是用同一字。即马来互小张插回一下，这个字的文音读作管，白话音读作讲，同款是弯甲互相转韵的字。这个字是啥物意思？伫韵册内底的记录，穿也，嘛会使是家财万贯的贯，嘛会使是习惯的惯。但是这个字，敢有出手甲人拍的意思？无啦，无这个意思啦。若无教育部记录的这字讲，应该是哪一字？咱翻头转来看这个字，这个字会使读作款，会使读作惯，嘛会使读作讲。伫集韵内底有另外一个解说，博也。这都有出手甲人拍的意思。咱即马来举例说明，
小张做囡仔的时阵，甲人相拍，专门用这步颔滚甲缩咧，对腹肚甲卷落。这字卷就是这个用法。为何无变调？小张嘛讲袂清楚。但是老一辈的人一定捌听过这个讲法。咱过来看一摆教育部安怎写。这个字的音无问题，意思嘛正确，但是小张认为正字应该都要写这字博野，才有出手甲人拍的意思。咱话讲倒转来，颔滚甲缩咧，对腹肚甲卷落去，这种的讲法会使讲是台湾开口交足。哈，毋是杂足哦。若是杂足，应该爱安怎讲？小张来学互你听，应该爱讲安尼：颔滚甲算咧，对腹肚甲卷落去。这种的讲法才是正港的台湾开口。但是真可笑，这字算小张袂晓写。这字算到底安怎写？小张认为这字真有可能伫说文解字内底写数组字车、将密、算声。这字是啥物意思？伫字内底写字幕，这两字的古早字相通，文音读作算，转文了后白话音就爱读作算。数啊，甲算互按，就是用这字算。即马过来写一遍：颔滚甲算咧，对腹肚甲卷落去。这才是正港的台湾开口。当然，若有更较好的用字，麻烦各位指点。咱即马来讲几字较简单的字。这个字的文音读作冠，做检察官爱读真济冠状，就是用这字冠。转文了后，白话音就爱读作卷。俺兜附近有一摊专门在卖卤肉饭，食卤肉饭配因兜的虾卷，足好食的，堪称一绝。冠甲卷就是文白音之差。这个字的文音读作断，我甲林志玲已经一刀两断啊，断甲清清气气，断就是文音，断就是白话音。刷落来，这两字爱做伙讨论。下面这字是普通话的用字，咱台湾人拢用顶冠这字，文音就爱读作乱，第七条的乱。转文了后，白话音照道理来讲应该爱读作乱，但是伫咱台湾，咱拢甲读作乱。过来，这个字读作款，第三条的款，款先就是劝人做好啦，款甲劝就是文白音之差。咱即马来讨论这个字，伫文册内底的记录爱读作管，是一种乐器，文音读作管，第二条的管，伫传统乐器内底就包括南管、六达啊、八音、鼓吹、弦啊，足济啦。转文了后，白话音就爱读作讲。会讲就是用这字讲。伫台语黑白讲第41集内底，小张就有讨论到王甲恩互相转运的字，用这个观念，咱就有法度得到另外一个白话音，读作讲。水讲就是用这字讲。同一个字伫咱台湾闽南语内底有3、4种的读法，会使讲是司空见惯，无啥物好稀奇的啦。咱即马要来讨论的这个字，逐工拢会去讲到。伫动文内底记录爱读作番，第7条的番，其实这个字有无同款的声调，但是咱拢习惯甲读作番。转文了后，照道理应该爱读作远，第7条的远，但是经过波甲好声母互换了后，咱就会使得到另外一个白话音，读作饭，第7条的饭。咱即马来看教育部安怎写，韵母的部分甲小张讲的同款，对弯转运作声母的部分甲小张讲的嘛同款，对好转运作波。教育部的音虽然记录了正确，但是完全无做解说，无要紧啦，因为小张会讲互你听嘛。韵母安怎转运，声母安怎互换，讲甲清清楚楚。咱即马来讨论这个字，伫韵册内底记录爱读作川，这个川就是文音，贯穿就是用这字川，川尖音线嘛是用这字川。转运了后，白话音就爱读作川。其实拄则讲到的这个川尖音线，小张是专门的。安怎讲？以前做囡仔的时阵，阮阿嬷若是要添衫裤，若是要补东补西，伊就会叫我过。伊会甲我讲：仁的啊，阿嬷目睭无看，你用线对这个空甲穿过，这字穿就是这个用法。这个字还有另外一个白话音，爱读作穿，第7条的穿，穿衫穿裤，拢用这字穿。这字穿的白话音安怎来的？
后摆有闲咱会来做解说。刷落来，咱来讨论这两个字。这两个字是异体字，伫文册内底的记录爱读作专，文音读作专，专文了后，白话音就爱读作庄。红庄啊，凊彩你要写倒一字拢会使。咱即摆来讨论几字啊较简单的字。这两字爱做伙讨论。顶悬这字是属字，下骹这字才是本字。文音读作卵，第二条的卵。专文了后，白话音就爱读作软，第二条的软。声母对了变作呢，甲咱拄则讲的这字软同款。伫这个所在，咱就知影讲了甲呢这两个声母会使互换。其实，这个呢甲了的现象，伫3个月进前，高雄光甲吴大哥就已经捌讨论过啊。所以咱就会使甲呢甲了写作一排。其中这个字是毋是会使放伫遮，我无确定。若有人会晓的，则麻烦指点一下。咱继续来讨论新的字。这个字一般来讲，文音拢读作婉，第二条的婉。转文了后，白话音就爱读作远。啊，这个好的音安怎来的？就是对云甲雨的白话音来的。咱即马来举例说明。遥远的远是文音，遥远就是真远的意思。远甲远就是文白音之差。咱继续来讨论新的字。这个字文音读作圆，第5条的圆。转文了后，白话音就爱读作远。啊，这个好的音安怎来的？就是对这字雨的白话音来的。咱即马来举例。桃园是阮老母的故乡，这字园就是这个用法。咱继续来讨论新的字。这个字的文音会使读作转，嘛会使读作转。转文了后，白话音就爱读作转，第3条的转。飞天转地就是用这字转。经过声母互换了后，咱就会使得到另外一个白话音，读作旋。旋招就是用这字旋。咱继续来讲新的字。这个字的文音就爱读作转，嘛会使读作第3条。经过这两个声母互换了后，咱就会使得到一个白话音，读作转。第2条的转，转大人就是用这字转。小张即马要来介绍一字新的字。这个字伫文册内底的记录爱读作练，第3条的练，意思转呀。文音读作练。你台语的练转无，就是用这两字。啊，这两字嘛有可能，因为伫文献内底嘛有这两字，互大家做参考。小张以前捌讲过望这两字，今日要来做更正。安怎讲？咱甲看落。这个字伫文册内底的记录爱读作完，第3条的完，意思甲咱了解的一模一样，无啥物特殊的所在。文音读作完，转文了后，白话音就爱读作望就是这两字，这两字绝对就是正字。咱即马来讨论这集的上尾一字。这个字伫文册内底的记录爱读作专，意思属也。文音读作专。转文了后，白话音就爱读作庄。另外，这个字有另外一个白话音爱读作转，嘛是转文来的。咱即马来举例。下晡食迄碗卤肉饭实在有够好食，食完了后，掺碗都甲摕来装装转转咧，这就是正港的台湾气口。咱即马来讲结论。第一，这集咱讨论超过20字，拢是弯甲互相转文的字。第二，到今为止，咱已经讨论超过170字的白话音啊！这170字拢是常用字，拢是咱开嘴合喙，逐工会去讲到的字。第三，无字语转运这条路数愈行愈快，到即马为止已经是平坦坦的一条大路。但是转运绝对毋是小张一个人的专利，希望各位拢来发表高见，大家做伙讨论。第四，小张要过来强调一遍。小张用的拢是同款的理路、同款的方法、同款的标准来找音、来找字。今日我就讲到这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欢迎批评甲指教，谢谢，拜拜。